Hello， 大家好，我是 Smiley， 今天是一条 unboxing 的片。话说呢，上次就拍一条 unboxing 的片，就开了 Gravity 的出道专辑和 Woozi 曹承彦的 solo album。 在那条片拍完之后的大概一个多月之后呢， Gravity 竟然又宣布 comeback 了。而今次张专辑因为歌我比较喜欢的缘故呢，我又落了 order 了。过多几日之后呢，欣赏竟然又宣布出 solo 专辑，所以呢我就一起这样订了这两个专辑回来了。而家你手上见到我揽住嘅咧，就系呢两张专辑啦。首先，我决定开欣赏嘅专辑。近期因为呢两张专辑咧，我都读咗 order 系要买呢个 poster 嘅，所以佢又送咗两个 poster 送俾我，而家都唔知点算好。咦？点开？铁嘅？咦？等先。喂，开唔到啊！呢个咁难开嘅大佬，终于开得啦！哇，巢咗嘅，冇搞错。首先我要吐槽呢，佢呢个桶呢，嗰两个盖都系铁㗎啦。咁佢个铁呢系同呢个桶呢凹陷嘅。所以呢系好难开嘅。觉得会掹掹手指甲都开唔到。然后呢佢整残咗我个 poster。不过唔紧要啦，只有个粒。呢个系 beautiful 版嘅 poster 嚟嘅。之后到呢个专辑我要从边度开起好啊。Oh yes, my album! 呀哈，就系呢隻。Beautiful Scar 的 Beautiful 版，原来挺厚的这张专辑，成本圣经。上次买 BDC 那张出道专辑的时候都已经觉得它 Brand New Music 的专辑设计是挺好的。它上次那个 BDC 专辑好像个披萨盒开出来，这个就好像本书仔。现在就来开一下这个 Beautiful Scar 啦。什么来的？哦，原来它这个是拿得出来的。即是他封面的相，即是这个写着 Such a beautiful scar。 所以呢，这里是有张好像、postcard 的物体我抽出来。这个 design 真的得意，所以为什么我很喜欢 Brand New Music 的 design。 现在呢就开个片了，有点刺激的感觉。嘟嘟，等一下，原来是很大的油在这里，所以不用刺激了。你应该每次开专辑都会跌出来。原来它是有东西的。这里呢就有它那些即是所谓的配置啦，这个就是那个不知道什么胶片的物体，最主要就是这套衫啦。之后呢度有个不知道什么东西啦，写着 Message from Unsam， 要这样撕的，我大佬好怕，撕烂了怎么办？哦吼吼，是这样的。再一次换屋盆做你，不知道什么，不知道什么，不知道什么，看不明白。所以就 Yeah Message。他们呢 Brand New Music 呢真的很喜欢整一些这样的套的东西，之后你就将所有的装置就摄在这个位置。例如呢，其实它这两格呢应该是被那张卡仔摄在这里的，挺有意思的这个设计。现在我们来看看那些卡啦。首先它有一张会动的卡，一面呢就是这样的，另一面呢就是这样的。之后呢就到小卡啦。其实小卡呢你都知道一定是欣赏的了，怎么都不会出第二个人出来的啦。所以呢、就来看看这一张是哪一个 version 的卡啦。是红色的欣赏。咁就可以咁样，好似佢呢个 design 咁，插喺呢度啦，呢个插呢度啦，呢个就插喺呢度啦，咁变成一套，嗰个配置就系咁样摆啦。之后咧就到本书啦，等佢出嚟先。诶，仲咁厚？之后就系碟啦，系个花啦，然后有冇嘢噶？呵，一个书啦，呢个咧就系嗰个 photo book 同埋歌词簿啦，即系一掀出嚟就，哎呀，又有嘢噶啦。哦，佢仲有一张 postcard 噶，即系我可以将。个 cover 啦，呢一个摆呢个，哇，得意喎！之后咧，I like， 你睇下，哇哦，哇哦，佢咧绝对系想杀死啲姐姐花，呢、這个已经死咗个，哇，呢一个，点解会个 pose 都咁做咁嘅点？即系其实咧呢件衫我唔系好明嘅，点解佢咧呢个位要穿窿咧？点解呢件衫呢个位要穿窿啦？都系中意西装呢套，虽然攞两套都几好。都是西装，都是这个。咁呢张专辑就开完啦。暂时咧，其实我几满意呢张专辑嘅。虽然咧，听完欣赏呢张专辑嘅歌咧，其实我一般，但系咧，张专辑系真系值得好靓嘅。如果中意欣赏嘅 fans 咧，其实我觉得呢张专辑真系要买。之后咧就到下一张专辑啦。得噔，哇！你睇下佢几聪明。其实佢只得一个专辑，再加一个 poster 嘅桶。之后佢攞个咁大嘅盒俾我，又系呢啲咁嘅铁桶，几时可以用胶啊？唔好用铁啦，开唔到啊，大佬啊，危险啊！
以后都不要再买 poster 了，又炒了张 poster。 Oh my god， 现在这些通的胶炒晒的这个还炒得劲过上一个 poster。 现在有一种不祥的预感，我好像不是买这个 version 的，这张 poster 这个 version 应该是 version 2的海报来的，不是 version 3的。唉，吓死我，吓死我，是 version 3， version 3写着 version 3的，烂了啊。上次屋子 always Gravity 张专辑是污点，我都算了，竟然烂了。虽然张专辑烂了，但是呢我都是开箱啦。上次我那条 unboxing 片，我的师妹 Ruby 就说我实在太冷静了，一点都不迷惑，所以今次就要我迷惑一点，我就决定参考她拍开箱的片，她会逐件逐件揭晓，这样就增加她的刺激感。我想这样做应该我都会激动一点，所以就由这一件 pre-order 的 item 开始啦。它是一个即系嗰啲吊牌，虽然我就唔知道有乜用嘅。anyways， 睇下系边个人嘅吊牌啦。Who are you？ 哦，冲魔，所以佢系咁样嘅。呢个点用噶？即系我咁样。啊，呢个同衫上面啲 price tag 有乜分别？定佢就系 price tag？ 总之有个咁嘅嘢。咁之后咧就嚟开专辑啦。每次望到佢，连行都伤心。首先咧系本书嚟嘅，又系头几版好 size 咁样样啦。然后咧就会见到里面啲装置啦，所以咧我就咁样，果然系嗰啲嘢嘅，唔紧要，而家乜都未睇好住，我哋嚟揭晓啦。第一个系个立牌嚟嘅，一、二、三，你知呢个边度嘅？王晶系元俊啦，佢第一次出现喺我专辑度啊。咁我哋睇下下一个系乜嘢啦。首先就只碟啦，大家嘅贴纸，同上次嗰个一样啦，都有咗贴纸啦。之后咧就系有个唔知乜嘢嘅牌嘅物体，系我唔知系乜嚟嘅，睇下边个啦。一、二、三 ，Who are you？ 乌边。我同呢个主唱真系好有缘分，因为永远都攞到乌边嘅嘢。上次攞两嚿，今次又系佢。之后咧就睇下一个呢张书签，我哋先可以睇到少少嘢。Go， 嚟嚟咯。松面又系松面嘅，呢个两个书签都系松面嘅。如果佢再出 part three 咧，我又再抽啦。如果又系松面，我应该集个图，即系全部呢一款都系佢。之后到三人嘅相仔啦，睇下边三个人嘅相仔啦。一、二、三，啊，系安成文、乌边同埋屏幕，都系经常喺我啲专辑出现嘅。到最后啦。我的吻戏究竟今张专辑嚟唔嚟咧？一、二、三，嗯，系队长啊，成林啊，车念。咁呢个咧就系今次专辑嘅配置啦。认真呢个咧，有时会失望嘅，因为我比较中意吻戏啦，但系吻戏就冇喺度出现啦。但系唔紧要，我攞多张好靓仔嘅车念卡啦。咁呢张都系十分 high quality， 我觉得唔错嘅。呢张卡咧都影得几靓啦，同埋我亦都有攞到未攞过嘅元俊温战。咁唯有下张专辑就睇下吻戏出唔出现啦，哈哈哈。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开张专辑嚟睇睇啦。揭开最 size 嘅几版，就会见到个森林。我哋开始入去睇下 Gravity Season 2嘅 Hideout。首先一张，我不能够理解嘅 Good Photo 呢张点睇咧，都似系对焦唔到嘅感觉。你见唔见到啊 ？Alan 啦，同埋阿元俊咧，系蒙咗嘅成个人。I can't see your face。 咁第一个成员就是 Alan 啦，都系几得意噶啦。春春啦，谢勇喺 Gravity 里面咧，我最中意嘅咧就系、是、参加 Project 101里面嗰四个成员啦。但系 out of 嗰四个成员里面，其余五个咧，我最中意嘅咧就系 Kion 嘅。我就都几期待佢哋今次专辑里面 Kion 嘅造型啦。其实 Selim 咧就好正常嘅，虽然咧 Selim 咧就。未是我最 top 最 top 中意嘅几个成员啦，但系 Selim 不嬲影相我系真系赞嘅。咁今次 Wong Jin 喺呢个版都 OK， 然后咧之后就到 Min Hee 啦，点解今次抽唔到 Min Hee 咧？好想要 Min Hee 嘅卡啊，大佬！之后咧就到屏幕啦，一张好似膊头痛咁，颈间膊痛，肤色流巴士。之后就到乌边宇彬，我同乌边都几有缘分啊，两张专辑都系抽到佢嘅嘢。最后咧就系王奈啦，身为女仔都觉得。唔夠佢靚，之後就到 group photo 啦。啊，原本如果呢一張係 poster， 或者呢一個系列 poster 好多嘅，但我抽到 version 2嘅 poster， 所以唔緊要啦。話咁快咧，就開完呢兩張專輯啦。呢兩張專輯咧，佢哋都係整得十分靚啦，有興奮嘅點，亦都有失望嘅點啦。不過今次嘅 unboxing 咧，都係十分開心嘅。咁咧，唔知道下一次會唔會再拍 unboxing 片啦？不過如果拍嘅話咧，都敬請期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